到事故了。今天我们就拿出高工局的统计数据来看看车祸肇事原因的前几名哦，这一年会造成上百个人伤亡，到底这前几名是什么样的事故？我们不只要找出原因，还要面对它、处理它。因为别忘记了，汽车安全科技呢大幅度的在进步，怎么样可以有效降低这些事故的发生率呢？今天我们就好好来告诉您哪些的汽车安全配备可以在关键 moment 保住我们的性命。在这个更多精彩内容都在今天晚上的梦想街五十七号，观众朋友晚安，我是盈婷。今天我们要好好来探讨一个很重要的话题，大家买车都在强调安全科技，可是这些安全科技呢，什么 ACC 啊，什么一大堆，放开来你可能也不知道它在什么时候可以发挥什么样的功用。今天我们直接呢从发生的事故带你来探讨，在最后关键那个 moment 哪一个安全配备可以救你的命呢？今天有请到我们的达人专家好朋友们，有请汽车达人庄乃婷、汽车网站 CEO 陈柏旭 Bob， 还有汽车网站总编辑罗坤平先生、财经专家黄世聪以及资深社会学者丁学维。今天呢，我们要好好来讨论一件事情，就是你买车的时候，以前我们看油耗，但现在我们更重视的是安全。既然要重视安全，我们要用一个截然不同的面向来讨论，但是这个面向是更重要的，那就是你在发生事故的最后那一秒钟，或者最后那0.01秒钟，哪一个安全配备可以在那个时候帮助到你遏制这一个悲剧的发生呢？今天呢，我们就来远离汽车事故，好好来看看安全配备的重要性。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去年度国道交通警察局所提供的事故的肇事原因哦。我们没有列入一般道路，因为把一般道路加进来的话，去年度呢光是事件就30.6万件的事故。我们来看看国道，国道就是更长程，然后你速度更快的状况下，我们来看看最后面这十名哈，肇事原因比较强的，然后造成这个人员伤亡的是有哪些原因呢？包括有酒驾失控，这个我可以理解啊，还有违反特定的标志的禁忌啊，或者是车轮脱落，不要怀疑哦，真的在国道上常看到这样的新闻。逆向驾驶也有发生，疲劳啊或生病的驾驶失控啊，或者其他事故造成的，还有一些不当的行为。疲劳患病这件事情，好像政府也要强制规定，好像75岁以上。好像就是要换照，对不对？所以这个都是要注意的。但是我们来看看最后这个从后面算起来比较严重的第四名，大家觉得可能是什么原因？刚刚这些原因我说比较好猜得到嘛，第四名大家觉得有可能是什么原因？很容易肇事的状况，在车内吵情侣吵架，张海平先生，这是常常发生的。在车内情侣吵架，车内分心啦，或者是你没有全神贯注在开车上面哈。我们来看看 VCR 哦，这个画面是我看到本来那台白色车子是停着的嘛，为什么停着？应该是遇到抛锚，对不对？抛锚，然后后面的车就撞上来了。我觉得是跟太急。那抛锚还是在内侧，内侧车上，没有那么危险。哦，那是真的很危险的。因为你如果故障移到外侧的话，应该有路肩嘛，路肩的范围比较宽广啊。那你在内侧的话，根本已经车子闪不过去啊，那个车子的宽度已经不够，对啊，那个车速度太快，根本反应不及。对，而且如果真的车子抛锚，它在内侧的话，它下来放那个三脚架，它在那个也很可怕，自己要小心啊，那是非常非常危险的。像这个就是失控去撞到边坡护栏，那个这个失控在内侧这个还没话讲，但是有些车子看起来好好的，它其实在车子慢慢停下来之前，其实应该有时间要停到路肩去。对，刚刚那也是内侧嘛，然后停在那儿，那前面几台。经过已经快撞到，可是避开来，那还没事。后面那台撞上来，所以我们就来看看第四名哦，肇事原因比较严重，就是抛锚没有踩安全措施哦。如果在内侧的话，要踩安全措施，其实也怪可怕的。所以抛锚没有踩安全措施，徐伟兄，这会发生多大事呢？其实国道那个车子故障的话，哈，它车子停在外侧，你那个我刚才讲过说停在路肩上的话。你要造成事故的话，机会反而会比较少。嗯，为什么？因为现在那个道路救援很多，你知道，而且他都会在那边巡逻啊，所以一下子你就会把你拖走了，把你弄走了嘛。所以一般的，像我们刚才看那个 VCR 里面，通常都是在内侧，因为内侧说实在话，你已经没有那个空间可以放。嗯，那可是国道，因为他巡逻的那个故障车有没有？就是巡回车很多，所以在外侧的话很少有事故。可是你知道吗？快速道路就不一样。对，因为一般的那个很多的肇事事故啊，重大事故的话，通常都是在快速道路，你知道吗？像2013年那个时候，其实2006年有一个叫做台26线、62线那个地方叫做万瑞快速道路啊。它有一个叫做说法叫做灵异路段。为什么你知道吗？它那个路啊有一个转弯，你知道吗？而且一边的话全部都是夜总会啊。
哦，都蒙阿波，对不对？那边我知。哎，啊，只要下雨的时候，每次那个大卡车又多，他每次开车开那个地方的话，就有一种致命的吸引力，会把你的车一直往右边拉，这样。就会不自觉的往那边，一直往那边，你即使方向盘要打回来都打不回来，所以通常那个车子开到那边的话，有经验的到那边的话，速度很慢，都要大概二三十这样，你就不要催他嘛，哈。那之前呢，2013年就发生一个案子，一个核心驾驶人，他车子开到那边的时候，他车子也是向右边偏偏偏，他不知道一偏的话就撞到边坡啦，撞到边坡的话，他车子就弹出来，就弹在路中央。欸，他下车之后竟然没有把车子移开，也没有说在后面放一个三角那个故障警示标志，你知道？他就站在马路中间呢，那后面的车来当然看不到啊，直接就砰，就直接把他拉撞下去。你站在那当然危险啊。对啊，那警方就觉得很奇怪，那你无代无志，你是在路中哦，车弄这足奇怪啊。对啊。所以他就去调现场的那个路段的那个监视画面出来。欸，更夸张的是这样，他调那个监视器画面出来的时候啊。他车子不是被撞到边坡来弹到路中间的时候，他一下车的时候，竟然他在死亡的前几秒钟啊，他的车前跟车后都出现一个人哎，人影哎，而且是本来整条路上是没有人的，就是他被撞的前几秒钟，突然前车前车后都出现人影，而且更夸张的是，那个大卡车撞死他那个大卡车司机下来的时候，他还在看说到底是撞到什么东西，他都还不确定是撞到人，他下来的时候，竟然他后面就有一个声音就跟他讲说。叫伊迈徛伫路中，伊就不爱听。嗯，他一回头看，又没有人，那个声音到底是从哪里来的？太诡异了。因为这个地方叫做有一个隧道叫做四角亭隧道。对。他通车之后，这个四角亭隧道这边车子常常只要一肇事的话，都是四脚朝天的。所以人家就讲说，是不是因为那个隧道取名叫四角亭，所以掐了出车祸东西四脚朝天这样。对。所以哦，有时候你们开在。快速道路上其实比高速公路更危险，而且故障的话，千万要记得一定要把车子尽量移靠路边停，对，而且一定要弄警示标志，否则的话天雨哦，最近这一阵子又要下雨，对的，那说实在话，你那个前面的视线绝对看不清楚的啦。不管是不是巧合，我们自己要保护好自己，在那个地方尽量放慢，三义路段也要注意，对不对，聪哥？对，没错。我们看很多影迷的话，就觉得非常伤心的一件事，就是徐伟伦，我们记不记得他就是因为他跟他的助理南下去赶着拍戏的时候，他的助理先是不小心插到这个内侧之后，然后就滑到这个外侧这个地方，然后因为他刚好车子停在这个靠近，他是在这个所谓的旁边的这个车距跟中间这个车道的中间，对，他停了那个地方，他又没有他那个第一时间的话，他应该那个助理应该赶快下来，把这个安全措施做好，对不对？但他第一时间是在打电话，对，那打电话，他就到路边去打电话，就没想到那时候徐伟伦就坐在车上，他绑了安全带，他本来以为好好的，就没想到几分钟之后就被后面的车子，因为说实在。那个路段你在下坡的时候，大家速度都很快，而且你其实如果你没有摆任何的安全措施，后面的人根本看不到你的任何状况，突然就撞上去，撞上去的时候，哎，刚好徐有人就在车上，突然就莫名他，我觉得他也算是莫名其妙就葬送掉这一条命，对，然后很多影迷都非常的难过，我觉得就是因为你没有做好。安全措施反而就断送掉一条人命。好，现在问题就来了，发生事故的时候我要怎么做安全措施，哪个这个很重要，因为你如果要跑到后面，你现在后面的来车速度那么快，我要怎么样小心呢？其实啊，我说这么多这个高速公路啊，我几乎常常在使用，我相信很多人也是在使用。为什么以高速公路来举例呢？其实我觉得是非常好啊，因为我们知道台北啊、台中啊、高雄可能各地有各地的这个交通的习惯是不一样，但你到高速公路上的话，对不起，大家的习惯都应该要一样，就不管你是从哪一个地方来，你遵守这边的交通规则。但是像刚刚发生这些事情，我们当然都听到，一定要赶快停到路肩去，对，想办法到路肩。但是啊，你到路肩之后，你要做什么事，这才是最重要的嘛。第一，你要先看那时候的交通适不适合让你继续留在车上，因为通常发生事故的第一时间，大家都会什么一片空白，对，人会慌了，对，那时候你们就要想象，廖盈婷在你旁边说，赶快下车，哎，那这样子的话，可能才会回自己要提醒自己，那可能会下第二次，没有啊，就是说你要下车的时候，你要注意到车况，所以呢。第一，你开车门的时候是不是要小心？要小心啊！好，现在如果我们是停在路肩，想办法到路肩。路肩，如果我们很顺利可以到路肩的话，有规定哦，是50公尺放所谓的这个三角警示牌。所以啊，很多人哦，不要说这个
开车啦，你很多人都不知道自己的三角警示牌在哪，放哪都不知道。买了车之后啊，趁现在今天赶快回去打开行李箱，看你的三角警示牌在不在，距离是50公尺。然后人这时候摆完了是要干什么呢？你一定要跳到路肩之外、护栏之外。嗯，当然如果你是在高架桥，你不可能跳下去嘛，对啊，对不对？那要怎么办？一定要站在车子顺向的话，你要站在你的事故车，你往前走。这是事故车，对，然后往前走，往这边往。就是逆向的方向往前走，为什么？你不要站在你事故车的后面，因为人家看不到你的人。如果不小心真的再发生第二次碰撞的话，你至少不会被自己的车撞到。对，对，这个是很重要。但是如果像刚刚很不幸的，你是在车道上发生撞击，你没办法移动了，那怎么办呢？第一，我们的规定是100公尺。就像刚刚世聪哥说的，那么黑在下坡路段，大家速度快的时候，你不提早一点让人家知道说，哎，我现在有障碍物。大家真的在开车的时候，你会看到有个障碍物的时候，你就会减速了。对，对不对？你不会到了前面之后才发现的时候，那已经来不及。所以在车道上的话是100公尺。可是100公尺你要怎么办？你不能大拉拉我就走在快车道上。这等于是这样子，就影响车子走。你就要想办法是走哪里啊？你要嘛就走路肩，你要嘛就是靠中线。线的地方，对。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很多人就说我要靠到边上，对不对？如果我靠不到的时候，我通常会靠在哪里呢？潮化线。你知道潮化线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车道分流，当车速不同的时候，就会有潮化线。大家会说，哎，潮化线画在马路上到底什么意思？其实它就是以两个车道如果车速不一样的时候才会画潮化线。那是一个缓冲啦，对，缓冲。但是它不是让你去停车的地方，所以不能停在潮化线上面。而你停下来的时候，记住哦，其实如果你在知道这个交通法规的话，你能移最边就移最边，对，好，那时候这样子，然后你那时候再打所谓的求救电话，那你求救电话，我们在高速公路上以前都是大概500公尺会有一个求救电话，但是现在因为手机大家都有，对，所以这一个都已经撤销，不要傻傻再去找那一个，那里面已经都空了，拿手机卡紧啊，对，拿手机赶快打，对，打电话就求救，所以基本上是这样。但是有一种状况是比较例外的，就是说如果你撞击在中间的时候，你没办法下车，因为你的这个车型变形，然后你也不知道状况的时候，第一时间真的还是要留在车上，因为这叫做说你用比较不危险，相较之下比较不危险的话，你要确定判定之后你再下车。很多人都是撞击的瞬间就跳下车，可是跳下车的时候脑筋是，我说嘛，一片空白，你六神无主，哎，分不清清楚。为什么呢？这有发生过一件事情哦，是因为他飞到对向车道去了，对向车道他下来以为是在快车道啊，哇，他以为还在原本的车道，你知道吗？他就开始乱走，就走错方向，那一定被撞的，对，一定会被撞。所以这个时候就是说，你一定要先把自己的这个心神平静下来，你平静下来之后呢，你还再做一个判断，然后再去做这一个，所以这一个是非常非常危险的事情。就算你去放那一个警示的东西，你也是自己要随时看有没有来车，自己小心靠不靠边边。那我们再来看，刚刚是第四名哦，那第三名会是什么呢？我们看接下来这个画面，肇事率比较高的排行第三名的画面。好，这一台车呢，我看这辆车站得很近哦，哎呦。很近，哇，撞上了，亲到屁股了。哎，奇怪，怎么突然间加速往人家屁股撞过去了？他没有保持安全车距，这是必然的，这是确定的哦。一定没有保持安全车距这件事情，学伟哥，这个也是很严重的。哎，讲到这个故事的话，民国81年，哦，这样会不会透露我的年纪？81年那时候我副职被告诉你的。对，我在《中国时报》那个时候在中立战备道跑过一个新闻，哦，那个真的是永远难忘。你知道吗？那个就半夜三更哦，就是有人那个，你要中立战备道那个地方又直又宽，而且很多人哦都喜欢在那边试车，你知道吗？我那个时候就有一个朋友买了一台 Porsche， 他晚上半夜三更就找我去那边试车，你知道吗？就开到200多，快300。我开那么快？给，因为那个实在是太长又太直，你从机场这边下来，南崁这边下来，一路就开始飙，一直可以飙到那个平镇跟杨梅那一带啊。所以那个时候变成试车的地方啊，所以有时候常常晚上就在那边，就很多人会在那边开，速度都很快。那可是那一段大家注意哦，
那前面也有幼师工业区跟杨梅工业区，所以那个地方也有大卡车，那种载那种钢板的大卡车，他也是利用半夜的时候在那边开。所以我那时候跑那条新闻就是怎样，半夜三更发生的。那就一台车子就从后面开车的时候，他就是因为没有保持安全车距，而且速度太快。对，他突然间发现那个，因为那个钢板在钢板的车的话，那钢板很长啊，他就突出来很远，你半夜深夜没看到，看不清楚，等到你看到的时候，那个车速已经刹不住，那个车子就从后面直接追撞上去啊，那整台车是夹到那个钢板下面，就冲到车底下面去啊，那所以那个你知道吗，警消防队那个救难人员来到现场要开始救援的时候，那当然像把车子破坏嘛，你要把那台车子先锯开之后啊，看看里面的驾驶还有没有气压。虽然是可能应该没气的，可是大家也是要再看一下嘛。所以那时候破坏机具弄完之后，把那个人一拉出来的时候，哎，大家都惊一下，因为那个人拖出来之后他没有头，哎，他头不见了，不知道在哪里。那大家他们演一开始的话，那个判断就觉得说，你那个头是被那个钢板就这样高速撞击时候被切断了。那切断的时候，通常头就会掉到车子里面了。所以他们又把车子破坏，又拉出来之后，又在里面找，找了半天了，车底的、车内怎么找的话，那颗头就是永远找不到。怎么会？对他们就觉得怎么样都会留在车内吧？对啊，他们就觉得很奇怪，那头到底滚到哪里去了？所以等到那个你啊救援活动一行动一直到天亮之前，你要赶快把它撤掉啊，那个现场那个状况要排除掉啊。所以那个时候，等到天快亮的时候，哎，突然间有救难人员就开始觉得很奇怪，他看到那个路上就是大卡车的尾端了，开始地上有那个血迹，是一点一点一点这样。那他们就想说，哎，这一点一点血迹到底是喷到，为什么会喷到这边来？他们就沿着那个血迹一点一点一点往外面看着，说，哎，那个血迹是一直沿一路沿到外面的边坡上，哎，边坡草皮上，你知道吗？所以他们一堆人又跑去那个草皮上去找的时候，又找不到，还是找不到人头啊，那怎么办？所以他们就拿了一颗哦，类似那种皮球，有没有？就这样丢出去，就发现那个皮球到了那个山坡之后是这样滚下来，哦，又会滚下来。所以滚下来，后来他们在后来在那个高速公路下面那个排水沟里面，发现那颗人头滚在那下面。哇，天哪！哎呀，而且你知道吗？那个新闻那时候我在跑这条新闻的时候，真的是难过了好久，因为年轻嘛。竟然那个车祸车速到底是快到什么样的地步？你这样一切的话，那个头竟然可以喷到四五十公尺外的边坡上。所以我就觉得说，你开车的时候一定要保持安全距离，至少你在反应的过程之中，你还有机会，也还有机会，还可以来得及，刹车还可以摇多一点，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第三名果然就是没有保持行车的安全距离啊。其实有时候我们买的车子有些配备哦，可以帮我们减少这个状况造成的伤害，像是 ACC 丢不丢，爸爸哥？对，其实我们讲说现在车子有很多安全配备哈，其实我们在差不多十几年前的时候。那时候第一次听到 ACC 这个东西，听起来好神奇哦、喔。就是呢，这个车呢，我们讲说定速就是可以让你车子不用踩油门，对，然后它就可以保持一个速度。但是呢，如果前面的车子慢下来的时候，然后比如说前面的车子的速度已经90了，然后你还是开100，那不就撞上了吗？对啊，对不对？然后他就发明一个东西叫 ACC， 叫主动跟车巡航。那这个主动跟车巡航就是他用雷达去侦测跟前车的距离。那以前呢，我们第一次看到这个配备的时候，大概是十几年前，那时候应该是 Range Rover Sport， 那个车大概要400-500万。大家就觉得说啊，这种东西啊，好像这么贵的车才有这种配备，好像是明日未来才会有这种东西，我们一辈子都用不到。但是没想到，其实现在已经有很多车，而且国产车入门款就有这个配备。那这个 ACC 其实很好用，我们讲说在高速公路上。你用这个所谓定速，其实可以减低你的驾驶的负担。但是呢，因为台湾的车子实在太多了，你高速公路上，你说你要定100，你很难一整路都是100嘛。那有时候会慢一点，车多一点，然后变80-90，那这时候你就可以定。但是这个在台湾啊，实务上有一个很痛苦的事情，就是因为如果你今天是一个所谓叫主动测距的跟车。然后它就是保持一个安全距离嘛。那前面呢，如果车慢下来，你就慢下来。对。但是那个位置呢，通常很大。对。那就感觉起来好像就是说，哎，就会有一直欢迎准备礼让人家超车吗？然后就会一直有车子一直插进来。然后呢？很讨厌。然后你这时候你就要跟插进来的车主动测距跟车，你又拉开。又被拉开。然后拉得很长的时候，哎，又一台车进来。对，你就会越拉越长。但现在的主动这种测距的跟车呢，它其实还有可以。设定啊，比如说你在方向盘上面有一个小小的按键啊，稍微扳一下它，你在那个荧幕上面就会看到它，比如说会有三格、四格，对，它可以远、中、近，对。那这个远、中、近呢，其实就可以让你在维持一个比较适当。你觉得，比如说现在速度比较高，那你想要离的啊稍微远一点，然后或者是现在速度不是很快，离近一点哦。但是像这种，比如说在那个雪隧。
它是不可以变换车道的。对，那这个很好用，就很方便，超好用的，对不对？而且现在有很多配备，很多车子其实就已经有。嗯，好，我们这样，我们看，大家不要以为要花到当年四五百万，现在入门款的车几乎都有了，好几款。嗯、其实你看 Outlander 这个车其实多少钱？91万，百万有找。好，它其实就有这个 ACC 主动车距控制的巡航系统，就是你跟前车永远可以保持安全距离了。对，那这个是国产车。那我们讲说现在 SUV 很热门，这 Outlander 是 SUV 嘛、嗯？但是我们讲进口的 RAV4 也有 RAV4 呢，其实它之前呢，在还没有小改之前。它其实卖最好的是96万9，但是呢，它后来就加了一个东西叫 TSS，就是把很多配备加进去，里头就有这个 ACC，然后呢，其实消费者还蛮买单这件事情，是，所以后来现在它的主力车种就变成这一款，100.9这个车款，100出头万，对，所以它其实现在这，比如说这两台车在国内来讲、SUV 一方面很热门，一方面在国产车或者是进口 SUV 里头都算是很畅销的车，那这些车子里面就有这样的配备了。对，就是说你一直想说安全车距很重要，但是其实又想说是不是要花很多钱才能够有一个这个车子的安全配备来保护你，其实没有，大概百来万上下的车款已经越来越多车都有了，大家也可以参考一下。那我们接下来公布呢这个交通事故肇事原因排行第二名的是什么样的状况，我们先来看看以下的画面。这个车子呢它好像哎呦哎他没有打方向灯吗？有，他打方向灯，他打了方向灯，对，有，然后撞上来，是不是车子前面有什么状况？哦，我知道了，摩托车突然间往前切了，对不 对？好像，不过这车子前面突然间突如其来状况，真的常常会疏忽掉啊，对不对？这就没有注意嘛，嗯，对不对？你看这个，没有注意车子前方的状况，对啊。对，那这种事故其实常发生。我们来看看第二名是什么？第二名就是未注意车前状况。我觉得未注意车前状况应该要分两个方向，一个方向就是自己真的很疏忽，就像张乃婷常在车上跟女朋友吵架，这就容易没注意到，或者是东西掉了去捡东西。对，掉东西。新闻都会，我会说新闻都是说捡东西啦，对不对？或者是旁边小孩在吵闹，你就一时没注意。那还有另外一个状况是，像刚刚那个机车是突然间擦过来，你就算很小心很注意。你也来不及注意，所以未注意车前状况，薛伟哥，这个有时候事情一大也是都会夺人命的。其实我跟你讲，道路交通安全规则里面第94条第三项里面就常常有一句话叫做"应注意未注意"。嗯，很多人开车都吃这个亏，吃得很严重。对，是吧？因为法官常常也判了，你说"应注意未注意"啊，说实话，到底要怎么注意啊？哈，除了说很明显的说，有些人开车的时候他喜欢抽烟吗？啊，有时候抽烟的时候难免烟掉下去啊，打火机掉下去啊，他就捡打火机啊，哦，或者是有时候更夸张的是在开车的时候跟女朋友在旁边调情啊，或者做什么亲密举动啊，对不对？以前就常常外国就有那种车祸，常常就是因为在车上做一些亲密举动，对不对？对，造成那种连环大车祸。那这只要半秒钟，你就会发生事情。那这个讲说在高速公路上，现在大家比较不敢，说实在，因为大家比较有那个安全观念。可是，在一般道路上，尤其是在夜深人静的时候，就常常发生这种事情。对。那民国91年，在那个台北市木栅路五段。那个地方有一个叫风洞石头宫的哦，它那个石头宫很奇怪，就是那个石头宫就盖在马路中间，你知道吗？对，所以那马路要被迫转弯，你知道吗？啊，为什么？因为当初要移开这个石头宫，把它请到路边的时候，请不动，那个怪手来怎么拉怎么掉，那怪手都坏掉，都拉不动这样啊，所以就只好在那个中间呐。对，啊，所以那个时候有一阵子哦，也常常发生意外。那因为人家讲说那时候发生意外，是因为有个流浪汉要去偷香油钱，啊，偷不到他就很火大啊。这就拿那个什么报纸什么东西就去烧那个石头宫，那个石头十分之一的地方被人家烧的就裂开这样，所以从此那个地方就开始有一些很奇怪的车祸。那我印象最深刻就是民国91年那个时候，一个徐姓大学生，你知道吗？他就带他女朋友骑摩托车，那时候是骑摩托车，他们两个人就骑着摩托车要去深坑夜游。大学生半夜三更很喜欢去夜约会一下，对对对。那走到那边的时候，刚好那个石头宫那附近刚好有一个工程在做，所以旁边放了好几台那个吊车嘛，那个路本来就已经很小，而且又弯弯曲曲，你再放吊车，那个路是不是更小？对。那个行大学生可能就是像我们刚刚讲的，像乃哥讲的，就是跟女朋友在那边聊天，打或者是东摸摸西摸摸，左看右看这样哦。甚至还会有些亲密举动，然后骑摩托车就耍帅嘛，就骑一骑就真的就这样撞上去，你知道，撞到那个护栏，那很夸张哦。那个救难人员就到现场来找的时候，哇，赶快把他送医院。现场只有一个人，坐在后座那女朋友，他受重伤昏迷了，就赶快把他送医院啊。对，两个人啊，可是现场怎么找就只有一个人啊，那怎么办？那把他送医院之后，那女孩子醒过来之后，她说：“
警方要做笔录啊，啊，想给你载，他说他男朋友啊，人呢？人没看了，不见了。对，他就在现场怎么找都找不到。他说我男朋友载我的啦，真的，你们就赶快去现场看。他那时候那个女孩子还想说，哎，阿力给他出车祸会不会肇事逃逸？他说不对啊，那个摩托车撞坏了还在现场啊，对啊，那不可能跑掉啊。那警方就怎么说？那我再回去现场看啊。那现场看的时候也是一样，因为那个也都是半夜三更发生的事情啊。等到天亮的时候，大家就觉得很奇怪，就吓到。为什么你知道吗？那地上一滩血，那一滩血，那警方往上一看的时候，刚好一台吊车的吊臂上面一个钩子，对不对？那个男生就是撞上去弹上去，竟然喉咙这个脖子这边就挂在那个挂钩上面了，难怪现场四处找不到。所以就说骑摩托车开车哈，一定在开车过程之中啊，绝对不要再做其他事情，随时要注意前车前的状况。对，因为他可能就在你正前方，你不知道这样骑过去，整个就勾上去了哈。所以要注意车前状况。就像刚刚那台车，他有打方向灯，可是突然间一台机车出来，也会来不及。所以有什么样车子安全配备可以帮助我们注意到车前的状况呢，罗哥？对，我想哈，那个每个人开车，没有人想要出状况，对，对不对？但是呢，你总是会有一些不小心，会有闪身，所以。如果你的汽车本身它就具有这个功能哈，因为它不会跟女朋友聊天，啊，它也不会接，它会专心的，它永远会雷达哈，专心的在帮你执行任务，好，所以如果有这样子的所谓的 AEB 自动紧急刹车系统，当然各家的命名又是不一样，总之呢，就是在一个范围之内，这种系统多半都是在都会的使用，譬如说这个时速10到50公里之内，因为我们一般都会区速限大概就在这范围之内。那如果在这部分，在开车的时候，尤其都市里面车子多，好，那你可能又偶尔接到电话啊，你又说哎不想接，或者有人赖你，好，你还是会想要去看一下，当你眼睛离开路面的时候，突然前面紧急刹车了，对，或是刚才像这样子有小绵羊切进来了，好，那这个时候就有可能帮助你，好，他会帮你紧急刹车，好，有可能。它的 sensor 就是会发现说，哎，你已经跟别人很靠近了，不管是人或是车。重点是你在这种情况，你根本没有去踩刹车这个动作的话，它就会帮你自动第一时间先把你的刹车预加压，对，刹车就预加压。如果你想要踩刹车的话，它会让你更快的达到最高压力。对，好，第二个，如果你再没有踩刹车，它就帮你踩了。哦，介入了。对，它就介入了。直接帮你踩。不过这样子的介入，它并不能保证绝对不撞到前车。嗯，好，当然，虽然有些车厂说，如果你的相对速度在时速30公里，相对速度，对，时速30公里以内，好，譬如说你30，它0，好，以内，它可以几乎让你不撞到，对，好，但是呢，也不能确保说你不会碰到前面，就是碰一下，好，或是稍微的撞一下，但是呢，至少它会让你减低这种碰撞的这种力量，就是你撞上去伤害也会降低一些，降低很多。所以像譬如说以 Mitsubishi Outlander 车上也有这个东西，我们来看看哦。对哦，这个我们没有举到，其实有很多的车子都有哈。好，那当然像这个 Q30 啊，好像这就会有这个FEB 自动停车辅助，看见没有？急停辅助，他不能跟你说100%帮你刹停，但我绝对会辅助你，帮你踩一下刹车，这样。对，这个所以它是急停辅助，或者是一种缓和，在Mitsubishi的命名就是 front collision mitigation，就是一个缓和的意思，就是一个缓冲，并不代表说绝对不会撞到。就是、FCM，对对对，所以你看到这样子的装备，你也不要觉得说啊，那这样我就安了啊，我都不用踩刹车了，我在车上我就赖了啊，对不对？不行、当然这很多这样子的系统会跟刚才Bob哥介绍的 ACC 这一类的系统，它是可以整合起来的，甚至于有的车系已经变成从0到200公里，它全部整合起来，也就是说在高速公路你碰到走走停停的情况下，或是紧急刹车，不，刚刚那台小绵羊突然出来的时候，它至少会哔哔哔，然后就把你刹住了，至少撞也不会撞那么用力。对，连我自己都发生过这样的情况，我在这个瑞光，在这个环东大道的时候，那边不是内湖嘛，这个跑车很多，有一台，帅哦，这是什么车？正在辨认的过程，是槟榔摊还是跑车？跑车，你就然后在判断的过程，短短2-3秒，因为我们大概应该花个1-2秒就可以看得出来嘛，看一下。结果我这道车线红灯了，它就前面就紧急刹车，于是我的车就哔哔哔哔哔啪，然后我连安全带都全部把我束起，对，就紧缩起来，所以它这整个的系统都完成了，然后
所以你没有踩刹车，是他帮你踩的。没有，他哔哔哔的时候，我吓了一跳，我踩，但是我只要碰一下，他立刻帮我紧急踩到位。对，因为那个警告是很明显的，所以我也吓了一跳。我吓了一跳，一般人吓了一跳，其实我们的神经是缩的。对对对。所以其实在这部分，为什么当年会有这个刹车力道辅助，就是这一类的系统，就是说大家其实每个人是紧会害怕的。你会其实你真的会动作是你的手会握紧，对，你的手会拉扯方向盘，那你的脚其实会这样，你所以你需要经过一点训练，你才会说好危险，我脚要用力踩，对，所以这个时候才需要那种刹车力道辅助，那这样子的系统多半就会把刹车力道辅助这样啊整合在一起，所以你只要听到警告声，你发现哦你前面真的有车，你刚刚没发现，紧急踩下去，好，你踩就算力道没有办法完全踩满，坦白讲我自己自首，我们曾经接受过很多次训练，好，驾驶安全训练，事实上我们的力道都是没有办法立即一口气全踩满的，要很用力呀、啊，很用力，对，使命的踩，使命的踩。那我们使命踩的结果是这样，你脚要用力踩，而且你要感觉你的臀部是有紧紧的推到你的驾驶背椅背的，对，那才叫做用力踩，而不是说我踩下去，那个力道都是不够，不够，哎，那绝对不够。所以我们在这边就是说，如果你有这样子的系统，你看看，光是我自己的车，上次发生那样子的事情。我的车如果没有撞到前面的车，我就省多少钱了？因为你宾士车撞到，你看你要收多少钱？金价大掉。好，那所以我们也看一下，当然市面上不止这样的车，我们就很多车有介绍出这些新的系统。你看，我们也看到了这个 Infiniti 等于是你上的啊，就是豪华车的部分，对。那 Mazda 呢 ，CX-9 最近也是非常的红，所以它也有除了你看这些刹车系统 ，ABS 一定有 ，EBD。好，这个智慧型刹车辅助大概就是这个，还有盲点侦测啦，对，这些你看现在的车子，我们说这种驾驶的安全辅助系统是我们下一个阶段哈、要希望车厂都可以放上来，真的。然后如果你真的买车，你也可以要求去上那个驾训课，那个驾训课真的像我们去试过宾士，往前只有一个假的人，然后就真的把你刹到停，然后安全带也勒紧，你去看看说真的发生事情的时候他会怎么保障你。其实很多车款，很多的车的厂牌都有哦。那第一名又是什么呢？最容易肇事的原因，我们来看看这个画面哦。我在想呢，应该跟这个无厘头开车有点关系，你看你就明明就是、是喝醉酒，这是蛇形吧？这个有点轮胎都有点夸张，有点夸张。它的发生的状况也是比较多一点，轮胎飞出来，好像是乱变换车道吧？对，对，他可能摩托车骑太久了，他以为那个洞可以穿得过去，这有点离谱了，对不对？那这样左边晃，右边晃，这当然会出事，天哪，这很危险哦。其实这个画面呢，大家如果在看新闻，三不五时都在上演哦，任意变换车道这件事情呢，就是今天肇事的第一名哦。变换车道或者你方向不当哦，你也会影响到后面来车的判断，就很容易就被撞到了。那自己当然也很有可能失控，这个发生事情也就是最严重的，对不对？对，事实上在2016年的时候，在台中曾经发生过一件事情，一个严姓的女保险员，她自己开着一辆车子，她是开着 March 的车子，就那一天呢，她就不知道为什么，她就这个在内侧车道就起火燃，整个车子起火燃烧，然后就被烧死在那里面。那警方的研判是说，她可能在开在内侧车道的时候，因为闪车，因为可能变换车道不好，变换车道不好的时候被后方一台修理车撞上去，才导致他在内侧就这个撞到内侧，忽然就起火燃烧。就警方这样准备要结案的时候呢，他们家人都一直不肯相信说，说我这个我的女儿啊，开车她明明是很乖的，她不会绝对不会在这个里面这样任意变换车道，导致他出现这种状况，所以他们家人不相信警方的报告，他们就去想办法去调出很多监视录影带啦，然后去找很多人来看说有没有什么行车记录器去看，然后还调出这个 ETC 的这个通讯记录，后来就被他们找到。为什么？原来是有一台车子，一台 OPPO 的车子变换车道不当，导致他女儿出现车祸。这个事情是怎么发生？你知道？他原本开在车子开得好好的，后面有一台 OPPO 的车子跟在他后面。那跟在他后面的时候，他想要超车的时候，他就开进内侧车道。开进内侧车道的时候，他发现到后面来一台车，他进不了，所以他赶快又回到原本的车道。就后方那一台 Toyota 车子啊，就打滑就滑出去，开始失控方向的时候，就撞到前面的 March 的车子。那撞到前面的 March 的车子 ，March 的车子被他擦撞之后，就往旁边的这个内侧车道就撞上去。所以根本不是他变换车道，是好几台车的连锁反应才导致他变成是他最后那个死亡者。所以你就知道。
到后来警方就啊，原来是这样的状况，就调出了那一台欧博的车子，还给他罚款。可是你看，这个一条命就这样，一条命啊！对，我们看到其实这种状况其实时有所闻。譬如说上个在上个月而已的话，还有人在雪隧，雪隧不是明明就不能变换车道，对啊，也是有人在里面变换车道，导致出现连环大车祸，甚至在去年的时候，去年上半年，彰化也是这样，在那个开车的路段的时候，就有人任意变换车道，那行车速度慢的时候，就会变成连环大车祸，大家撞在一起。所以我觉得，其实我们政府已经有注意到这一点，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新的这个法规里面的话，譬如说你任意变换车道，现在罚则都比较重，以前罚1000到1500，现在罚则到3000到5000，那或者是说你在交流道的时候，还有很多人是怎样，要下交流道的时候，他就赶快切出去，他不知道这个交流道到了，赶快这一切出去，害得这很多已经快要到交流道了，他就在那个地方发生车祸，这个也是蛮常见的啦，所以我觉得。这个任意变换车道真的是大家要非常非常的小心啊！对，不止在国道，有时候我们在这个市区在开的时候，常常马路上的纠纷也是这样来，你突然间出来就擦撞就出来，对不对？有什么样安全配备可以帮助我们避免这样的悲剧呢？其实总结刚刚世聪哥说的啊，可以用两个字，就是逼车。对，对不对？那个啊，其实之前啊，我曾经有一个车友，他传了一个影片给我，就是说他因为这样子被开了这个所谓不当变换车道的影片给我，然后我也去问了我们暗黑律师那个李继宏先生，我说，他这一个可以作为这个呈堂证供吗？哦，这摆明了就是要罚，他是怎么样的？他其实车子在行进，对，我这样子比好了，他这样子超车，对，左方超车超过来是对的，对，但是我们超车有一定的规矩，就是说你超过去是慢慢的打方向灯回来，对，但是他是直接太近，就切回来了。那这个是为什么他会那么近切回来？当然，因为这前面有车嘛，也就是他是在不当的这个超车空间中就开始想要进行超车，进去。我记得最近啊，在严格执法一件东西，这个配备很重要。大家还可能有看过那国道警察的个宣传短片，就是说你知道这一个国道警车上最厉害的配备是什么吗？是什么？每一台车都有，叫方向灯。要打方向灯。对，这个方向灯是很多台湾人都很忽略的一个配备啊。它其实比刚刚所有安全配备，既然成为第一名啊，就是这样。很多人不喜欢打方向灯，其实很多人或者是变完车道之后才补上方向灯。还有我要左转，然后打右转的方向灯。打错方向灯。打向现在严格执法要抓。你知道不当使用方向灯都要罚，但是在方向灯之外有什么科技的配备可以避免这些你车在变换车道的时候造成的意外？我觉得有一个东西非常的好，就叫 police。盲点侦测，这大概也是这几年很多车开始有的一个都放进来了。对，你知道吗？以前啊，我记得你看，像罗哥，我们以前在试车啊，我譬如说坐在驾驶座，他坐在旁边，我如果要变换车道，我头没有转，而且要转是要你的视线看过逼住之后哦，你要看到你的右后座的那个位置的车窗看出去，如果你没做这个动作，他马上头就给你打下去了啦。因为那是打下去，对啊，那是不正确的那个行为。对，所以以前我们规定，因为以前没有 police 这个东西，我们规定在转弯的时候都要这样。但是啊，我有两个例子提出来，就是说我也没办法做这个动作。第一，我就睡落枕啊，我脖子都没办法转。睡落枕，你不能开车喽。对啊，你没有，我脖子只能我是这样转，可是我的角度有限。对，就看不到逼住以后的这个状况。但是我眼睛的余光很大，可以转到这边180度。第二。自己以前年纪轻啊，就觉得看到人家车子贴隔热纸都很漂亮，然后我也是要贴啊，就贴一个太黑，所以等我开始转头的时候，我发现啊，其实视线不是很好，尤其晚上下雨天，最近很常常下雨，对不对？这一阵子下雨，梅雨季到了，这时候呢，你看不到的时候，那这叫什么呢？这是无心之过，你很不可能当场。因为下雨把你的隔热纸撕掉，来不及了。但是如果车上有 Breeze 这个系统的话，非常好，它避免了所有后视镜的死角跟你身体的不适。这个叫盲点侦测。盲点侦测，你知道盲点侦测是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示意图啊，它可以它的原理是来自哪里？其实我们都有这个车后有雷达，对不对？它雷达的时候，它现在的车后雷达不是只有倒车在用哦，它是有侦测长远。
远跟近的这个距离，所以它可以抓什么，甚至30公尺、3公尺的距离，有没有？有没有看到？蛮近的喽。还有它整个这个半径范围可以抓到这样，这30公尺，我跟你讲，有的是这整面，对，有的时候都已经是超出2个车道，对，它都可以扫描得到。也就是说，这边如果有车子硬切过来的时候啊，如果你没有打方向灯，它就会警示你，它就哔哔哔哔。对，基本上它会哔哔哔是怎样？你打方向盘。然后你没打方向灯，它就会哔哔哔。但是如果只有车靠近的话，它只是在后视镜闪灯，它不要干扰你的驾驶者。对。但是你要变换车道，你是不是都会瞄一下后视镜？好，你看一下，在像这个就是在 A 柱的地方会有一个点，它就在闪的时候就知道有车靠近了。对。但是如果这时候你是打方向灯，你要变换车道的时候，哎，它就会哔哔哔啊，因为有货柜车来了，对，因为它现在打方向灯嘛，对不对？在图面上是这样。如果你没打方向灯，它只是亮而已，那这个就是靠你的雷达 sensor 去侦测。你知道现在我们的车子啊，有哪些车可以配啊？非常多，非常多，而且这个其实说句实话啊，比其他的安全配备来说的话，可能它的成本会稍微低一点，因为你本来就有倒车雷达，但是你要把雷达换成可以在车侧的部分，对。所以目前呢，我们在福特的这个 Focus 里面可以看得到这样的盲点侦测的系统，它是90万油找车款又配了。但是呢，有一台车我觉得是非常棒，而且是最近才推出的新车，我觉得就是那个。爸爸常说的良心发现啊，不是啊，他说的是佛心来的，佛心来的，不是，就是 Vios 啊，但是60万有找，我们都说 Vios 是一个入门的初阶车款嘛，然后大家都会嫌说这个神车的配备每次都对安全上好像都有比较弱的表现，但是这一次呢，他就用这一个。其实我觉得哦 ，Vios 大部分都是社会新鲜人出拿驾照，甚至说都会代步车的一个很好使用的车款。首购族啦，首购族的话，其实在于面对所谓的交通状况的时候，常常会忽略，就是说什么。我常常看到很多刚拿到驾照不会换车道，对，就是打方向灯，然后是停下来，因为很紧张，然后才转。我说你是要转弯还是变换车道？我要变换车道，不对，你变换车道要速度。他说我看了那边，我就没办法看前面。好，这时候有这个 Blizz 告诉你，他只要亮的时候就告诉你不能变换车道了嘛。那这样子是不是很方便？60万有找，对，58.9万它就有了。对，你如果有，还不止盲点侦测，刚刚我们讲什么防锁死呢，也还有。对啊，所以以这些来说的话啊，你说那以后是不是可以降低这个所谓的肇事率？我这边啊有一个数字啊，可以跟大家分享啊，在民国87年的时候，你知道吗？肇事率啊有237件，在高速公路上的肇事率。肇事的事故有237件，蛮多的哦，这是件数哦，对，件数。然后，但是违规取缔有多少吗？200万以上的违规哦，这么多。在民国87年，那时候我们都还没考驾照啊。105年就去年，你知道件数马上往下荡，往下掉，66件，就事故。你说事故剩下60，对，本来200多件嘛，现在降成66件，但是违规哦，从200万对不对，降到63万。哦，那我们在思考说，到底是我们的驾驶技术精进了，还是我们的马路铺平了？我觉得这两个的因素比较少，反而是我觉得是在车子的主动型的一些安全配备都已经补足上去，所以减低了事故，减低了伤亡，也减低了很多违规的现象。对，所以也就是说，其实你在发生事故的最关键的那0.01秒呢，有一台车它有某一个功能默默的帮助到你，然后减少这事故。我们来列出这几个，包括车身动态稳定系统啊，缓坡的这个斜坡起步，就是怕你车子在拿票卡的时候，可能在斜坡的时候会倒退。它可以帮助到你，还有车道偏移，我觉得这非常的重要，还有一些方向盘的这个修正哦。车道偏移，爸爸哥，你的那个盾牌好像没有哦。没有，因为保时捷是这样哈，他说会干扰太多驾驶的主动权的，他们尽量不要有。但是其实后来的小改的那个 Macan， 它其实就有车道偏移的警示。我们讲说，一般我们讲车道偏移哈是这样，有时候是你不小心，比如说刚好。
分心了，然后方向盘打偏了也不知道。对。然后有这里有两个阶段，一种叫警示。对。所谓警示就是它会哔哔叫，对，或方向盘会抖。抖。但是有一种会帮你拉回来，它是帮你维持。就要介入了。对，它介入，它帮你把方向盘拉回来，就让车子维持在那个车道中间。嗯。哦，那但是我们讲说这个配备哈，大概大致上就是说它维持这个都算是主动安全配备，嗯，而且现在很多车道偏移的，还有或者这种。哎，维持系统，它其实连弯道上面都可以，弯道也行。因为我们讲说，一般在高速公路上，大家都是直路嘛，对。但是有时候会有一点点大曲度，哦，大的曲度。但是呢，一般的车子哈是这样，一般的道路是这样，它会有一点点斜度，有一点斜度。那其实离心力作用的关系，它其实还会顺着这个嘛。对。但是有些人他会一不小心不留神，他就滑出去了。嗯，那这时候如果你有这种所谓的车道维持系统，他其实就帮你拉回来。对，那其实这个系统啊，其实很多进口车啊，我们讲不是高价进口车，其实平价进口车，其实我们大概差不多十年前就都已经有。嗯，那国内这几年才比较大量的引进，我觉得就是大致上是一方面是有些车厂引进了，那消费者好像很受欢迎，对，那受欢迎之后，他就会去抱怨其他车厂，对，其实所以我觉得这还是市场竞争，所以 Macan 也就有了，对，所以好，那但是我们讲说这些必备安全配备，其实我们讲说这个车身动态稳定，这是在我们刚刚看很多画面，对，其实有些情况，比如说突然有人变换车道，这当然是造成的原因嘛，对，那个人他可能你在他的所谓的死角的地方，他没看到你，然后他就突然变换车道，然后你吓一跳。你突然踩了刹车或者扭了方向盘，但扭了方向盘之后，那个扭太多，你也没受过什么驾驶训练，你车子就失控。但是你车子失控的时候，你不能说啊，那一瞬间失控，那就救不回来。如果你有车身动态稳定系统，它其实就可以帮你救回来，因为它上面有 sensor， 它知道你的车子不正常的那种所谓的举止的变化。它这时候就帮你所谓的，比如说它发现你这个车在。准备要 spin 失控，它这时候就会帮你某些轮胎施以刹车力道，不是全部哦，是，比如说你是车子有点好像往左偏了，对，然后它要帮你把它车子救回来往右，左后轮就帮你拉，对，它左后右后轮帮你拉一下，哦，那甚至呢，它会先还会主动降低你的引擎输出，所以这个都在一瞬间里面去做这个事情，所以为什么我们讲说这个 ESP 欧洲车叫 ESP， 然后像 Toyota 叫 VSC， 对，好，然后像那个叫 VSA 是 Honda 啊，其实每一家都不太一样。那其实像美国、欧盟他们都有规定，那台湾从明年出厂的新车就规定一定要这个配备。那像比如说美国，他们其实不是都有撞击测试嘛？他们甚至当时还没有这个法令规定，他们就规定说。你撞击测试就算成绩很好，对，但你没有配这个配备，我不给你新等，我就几乎强迫要标配了。其实像这个东西还是有差，就是我觉得很多消费者认为说我有这个 ESP 动态稳定系统之后，我就可以当车神，其实它还是有一定的极限在啦，没有办法完全的保障100%。为什么？我举例来说，光是 A8 上两代啊，就有这样子的系统装在上面。你知道大概时速大概120，有这个系统跟没这个系统是怎样？它一样会失控，但是一个是360度又360度，720度转两圈停下来。但是如果你有这套系统呢，它直接演示我们直接上车了。对，我们直接上车试的时候，我们就把手脚缩起来，让系统直接介入。你知道吗？它在很短的时间，大概比我们自己超，我们有一个试车手去试啊，比试车手的距离还要短，而且它最。甩的这个最大的幅度啊，也只有90度而已。